4500吨级护卫舰赶不上台军，拟先造8艘轻型护卫舰应急。据台湾联合新闻网12月5日报道，与美帝台海安全研习中心主任梅复兴日前披露，台军将暂时搁置4500吨级的新一代护卫舰案，改为先行建造2000至2500吨级的轻型护卫舰8艘。对此，台军没有否认，声称各项方案均会审慎评估。台海军参谋长蒋正国日前证实，代号镇海的新一代导弹护卫舰原型舰计划全案时程可能往后挪，构型也可能改变。报道称，梅复兴日前在一篇专文公开表示，近来岛内造船业界已开始流传台军正在考虑修改新一代护卫舰案的排序与构型，将原先规划为4500吨级设计的护卫舰暂时搁置，并修改设计构型。与此同时，先行建造2000至2500吨级的轻型护卫舰8艘，以尽速形成集战力。他指出，此案的变更并非台军主导，而是某位曾任军职的现任台安全机构咨询委员所提议，正式提报后或核准同意才是优先执行。梅复兴称，这种2000余吨级的新舰，在概念上其主要任务功能是反封锁和护航，为沱江级导弹巡逻舰或导弹快艇提供指挥管制与短程防空掩护等。据称，目前正考虑分为防空与反潜两种构型，各建造4艘。他说，新型舰的概念设计已经被妥，然而如果要在2023年就开始建造，台军必须在短期内完成建案计划的大幅修订、合约设计以及招标工作，照理说在时间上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